籍出众，从小又是皇家闺秀，身材标致，血统纯正，怎么皇上迟迟不宠幸我呢？难道是因为我长得与父亲有些神似，皇上想到就有点愧疚？哎，娘娘，皇上正前往翊坤宫的路上。快快快，快帮我补妆，我的浴火凤凰祈求香了，快抹一点，往下抹一点。好了，笨手笨脚的臭丫头，自己抹。臣妾给皇上请安。今天是你爸爸的忌日，想说过来看看呢。难怪皇上有心思了，还记得父亲死前的遗愿，就是希望臣妾能为他带一个孙子。皇上请啊！皇上饶命！臭丫头，来人啊，拖出去打三十大板！且慢。可茶，你在玩什么啊？这是现在很夯的宫廷剧啊，它有精彩的宫斗剧情，可以培养感情，也可以陷害别人，哇，超好玩的。你不知道的话就落伍了。啊，那我一定要去下载。哇，真的好好玩哦！深宫谋略，成就你的宫廷大梦，宫廷剧。下次要用早膳，不如前一晚过来过夜，也不麻烦啊。最近事务繁忙，好了，该上朝了。让臣妾帮你整理一下吧。这不是琳达编织的金玉堂新春福袋吗？你有什么事瞒着本宫吗？娘娘，娘娘息怒，奴婢不知为何，娘娘生奴婢的气，娘娘请息怒啊！你这个狐媚贱货，看看这是什么？娘娘息怒，本宫看你脑袋是不要吗？竟敢迷惑本宫的皇上，难怪觉得本宫最近的浴火凤凰祈求香用量过大。来人啊！把这个贱货拖下去，刮花脸，枪毙！娘娘，娘娘息怒啊！就算你要责罚奴婢，也不能带着龙子一起受罚呀，娘娘！自从啊，我儿子啦开始玩这款游戏后啊，哼，黑历史都考100分呢，而且啊，哦，知道怎么讨老师的开心，做掉其他同学，当上班长啦！推荐给大家这款游戏吼，深宫谋略，成就你的宫廷大梦，宫廷计。深宫谋略，成就你的宫廷大梦，宫廷计。还有上百套金门华服可以更换哦，赞！今年的花开得可真好啊。达贵人的。让他进来吧。新姐姐最近可好？自从我怀上龙子后，皇上就不许我来看你，说怕新姐姐暗中使坏让我小产。怎么可能嘛，新姐姐，你说的不对啊。皇上可真讲这种话。是啊，皇上真爱说笑，对不对？
姐姐对妹妹可是视如己出啊。妹妹现在可是皇上的心头肉，皇上对本宫起疑心那是自然，但是花开花落自有时，要是哪天妹妹失宠，那姐姐不小心多嘴了，妹妹可别见怪啊。这个狐媚贱货，以为怀个龙种就能母凭子贵，踩在本宫头上了。妹妹呀、啊，再过几天，本宫记得就是皇上要去狩猎的日子。以往啊，都是本宫陪着皇上，但是今年本宫身体有些不适，受了风寒，还望请妹妹带本宫去陪陪皇上。皇上那该有多开心啊！姐姐姐姐，让妹妹带你去吧。啊，这样不妥吧？要是出了什么事，皇上又要怪在本宫头上了。不然本宫帮妹妹背一坨本宫信得过的马，这样本宫也好给皇上一个交代。昨天又玩宫廷计，玩太晚了，上班迟到，该怎么办？乌龟老板，喂，老板。喂，那个心仪啊。嗯。宫廷计太好玩了啦。对啊。除了杨善的宫斗系统，还有上百套的精致华服，上百套多线剧情，开放式的结局，怎么玩都停不下来。我昨天玩到现在都还没睡觉。我也是。不然你今天在家里休息，然后玩宫廷计就好了。OK。好，拜拜。好啊。深宫谋略成就你的宫廷大梦，宫廷计。深宫谋略成就你的宫廷大梦，宫廷计。今天天气真好啊！皇上，皇上，等等嫔妾啊！耶，达贵人，你怎么在这里？皇上。达贵人，达贵人！皇上，我们的孩子。我的孩子，是我不好，儿娘来陪你了。琳达妹妹，你这是何苦啊？孩子没了，就再生就有了啊！你这么年轻，可是这后宫之中，秀女这么多，皇上不知道还愿不愿意。